好，那现在我们看看这下来就是我们的小数点的问题哈。那小数点问题，那这边可以看到一个 button 是3没有被按下去，所以我就写一个 button 是3 copy paste button 是3哈，在这边做一个 button 是3这样解决的。button 是3 b button 是3，那这个我们把它当着。button 是3，哎，这个叫做小数点啊，button 是3小数点按钮，小数点按钮。好，那我这边。我在 button 9的下面就放 button 3。好，那我要做一个 button 是3。好，那我按下去，那我这边按下去，我的 set text， 如果我先按0的话，我先要做一个，如果它是一开始先 initial 是0的时候，那代表说它这个没办法，所以我们 initial 还是0啊，对，还是0。它按下0，我们 initial 还是0，所以这边呢，我们就改成 edit text 等于0，它是0的。所以我们一开始，如果你一开始就，对，一开始是按，我们就直接。先放0就好了，哦，这里那如果下面我们才是这个，所以可以看到，这时候我们可以，我们按键就可以出来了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按 1.2， 这样来 1.2 这个9，这个是看一下 if button 是3。哦，这是13才对哈，是3。好，好，1.2加1.3等于2.5。哦，这没问题。哦，这就是我们最后的问题所在哈。好。